欢迎来到三米阅读，阅读乐趣，三米起航，祝您听书愉快。你好，欢迎每天听本书，我是哈西。今天我要为你解读的这本书叫《李诞脱口秀工作手册》。这么一本书听起来好像不太符合得到听书一贯的选题风格。首先，我们很少解读那些讲个人经验的书，要解读主角也得是像许渊冲、巴菲特、查理芒格这些德高望重的大家。而且我们平时主要关注的是怎么通过一本本听书拓展你的认知地图，不太会选工作手册这种听起来工具属性很强的书。但是这本《李诞脱口秀工作手册》，我们经过几次评估，还是决定要把它解读出来分享给你。为什么呢？首先就是因为李诞这个人在中国脱口秀行业中的特殊地位。脱口秀在国内作为一个行业开始被大众关注，大约是在2016到2017年的时候，发展到2022年，不过五年左右，而李诞从头见证了这个行业的成长。他说，在这五年的日常工作里，他从编剧做起，前期策划，后期剪辑，现场执行，上台表演，商务对接，剧场经营，线上线下，台前幕后，跟脱口秀有关的事儿，几乎全都干过。而这本书则是他从业以来内功外功的集结。在书里，你能了解到脱口秀这份职业到底是在做什么，以及一份脱口秀稿子从构思到创作再到表演的全过程。可以说，这是咱们这些脱口秀外行了解这个行业不可错过的一本书。即使你对脱口秀不感兴趣，这本书依然值得一读，因为李诞不仅是脱口秀行业成长的见证人，也是他成长背后的一个重要的功臣。从给今晚80后脱口秀做编剧，到操办脱口秀大会，再到经营效果公司，李诞在这一过程中不仅把本职工作做到了国内顶尖水平，还为整个行业摆了桌子，搭了台子。用咱们得到平台上的贾行家老师的话说，这种职业高手分享的实战守则是最适合得到用户的。越是做事儿的人，越能看出来这些平时的总结里闪烁着靠不断试错和复盘层叠起来的光彩。今天的解读，我们重点来看两个问题。首先，李诞是怎么看待脱口秀这份工作的？第二，李诞在脱口秀的创作上有哪些重要的心法？好，首先我们来看看李诞是怎么看待脱口秀这份工作的。在这本书里，他并没有强调脱口秀的独特性，只是把它归为创作工作的一种。而且你能感受到，他在有意地用一些硬核的表达，帮我们过滤掉对脱口秀这份工作的浪漫想象，甚至他拒绝把我们这些读者称作朋友。他说，请各位新老同事狠狠记住，这是一份工作，工作的本质是交易，我们在用个人的时间和才能，通过一家公司与市场交换金钱，就这么简单。这里插一句，我数了一下，这是一份工作这个表达在书里一共出现了18次。要知道，这本书正文加上采访总共也就5万多字，是一本挺薄的小册子。而在其中超过一半的章节里，你都会看到李诞在见缝插针地强调这是一份工作。而在我们接下来的内容中，你也会时不时就听到这是一份工作这几个字，因为理解了这几个字，也就理解了李诞关于脱口秀创作的一些主要的观点。比如，因为这是一份工作，所以作为从业者，你要时刻提醒自己，你是专业的。这句话延伸到对待创作的态度上，那就是，既然是专业的，就不要做那些会伤害到你专业能力的事情。看过脱口秀大会的朋友可能记得，李诞在里面作为点评人，很多次表达过，他是不太支持脱口秀演员使用谐音梗的。什么是谐音梗呢？就是比如说我问你，天上的星星有多重？你说8克，因为星巴克。这就是谐音梗，就是用一些发音相同或相近的字词代替正常表达，制造一种出其不意的笑点。李诞反对谐音梗，并不是因为它不好笑，有些时候一些引发全场爆笑的时刻，可能就来自一个谐音梗。李诞反对谐音梗，是因为他认为这种梗创作起来太简单，如果总是依赖谐音梗来制造笑点，对创作能力的成长是有害的。跟谐音梗同样道理的，还有抄段子、调侃同行或者引用网络流行语等等。李诞反对这些，除了道德原因之外，也是因为这些段子都不算是真正的创作，只是你拿着别人的半成品粗制滥造出来的，即使好笑也只能算是二流段子。
在他看来，创作者应该有一个最基本的追求，那就是取法其上，得其中。如果一个本来有创作能力的人，不去挑战那些一流的段子，只是躺在二流段子舒适区里，最后可能连三流的创作者都成不了。关于脱口秀这份工作，李诞还有一个重要的观点，那就是因为这是一份工作，所以别把自己当艺术家，拿了钱就先办事儿，办了事儿再说别的。这句话延伸到对待创作的态度上，那就是完成比完美更重要。我们经常感觉创作是灵感驱动的，很多脱口秀演员也这么想，所以他们经常会抱怨说自己没有灵感，没有洞察，或者找不到情绪点。对于这类问题，李诞的回答是，创作不能靠雷劈，创作要没事就自己劈自己。所以他会建议初学者把脱口秀大会用过的主题翻出来，一个一个的写，在写的过程中，那些平时被忽视的洞察自然就会被调动起来，那些情绪更是藏不住的。再不行就多给自己设置截止日期，让截止日期推着自己走。总之无论如何先写起来，写不好还写不坏吗？先有了坏的，后面才能有好的。好，前面我们说的是李诞对待脱口秀工作的态度，你能体会到他在谈这件事儿的时候是非常严肃的，他会变换着各种长句短句跟你强调，这是一份工作，你要想吃这碗饭就得摒弃那些不专业的习惯，抑制那些乌托邦式的幻想。如果光看文字，你很难把写出这些话的人跟人们印象中那个上综艺总是乐呵呵的，爱说人间不值得的李诞联系在一起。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说说，作为这样的一个严肃的脱口秀工作者的李诞，他认为在这份工作里最重要的是什么？这个问题如果直接让我来猜的话，我可能会说是创意、包袱或者风格，但是在李诞看来，这些都不是最重要的，真诚才是最重要的。这好像有点奇怪啊，我们经常会觉得脱口秀表演也是表演，既然是表演就不可能太真诚，你要拿出自己的舞台人格，拿出你认为观众会喜欢的一面，不管是立人设还是炒 CP 都是表演的一部分，不是真正的你，但也是可以理解的。李诞并不是反对这些表演技巧，他只是认为这些不足以让你成为一名真正受大伙喜爱的脱口秀演员。他说，表演这个艺术门类根本的原则是让人相信，脱口秀表演就是让观众从相信你开始，慢慢的理解你，爱上你。而要想赢得别人的信任，你就需要做一个真诚的人，不掩藏痛苦，也不羞于快乐，放心的把自己交给舞台，交给同伴，交给世界。再说得更具体一点，从书里我们可以体会到，对于一名脱口秀演员来说，真诚其实就意味着你在台上的时候演的就是自己，自己的故事，自己的价值观，还有自己的风格。咱们一个一个来说。先说自己的故事。贾行家老师之前采访过德云社的相声演员阎鹤祥，阎鹤祥老师认为相声和脱口秀是把人类最先天的沟通本能变成了自己的饭碗，他们不像小品戏剧有剧情包装，而是直接跟台下的观众对话，这样的喜剧穿透力是更强的。阎鹤祥老师在这里强调的是相声跟脱口秀的相同点，这主要体现在形式上。但是李诞在这本书里重点讲的是相声跟脱口秀的不同，这主要体现在内容上。李诞认为脱口秀是现实主义创作，而相声很多时候是魔幻现实主义创作。什么意思呢？他举了个例子，比如喝雪碧这件小事儿，相声演员可能会说，光喝雪碧哪够劲儿啊，您还得兑辣椒油啊，加完辣椒油还得泡面呢，怎么没人喝呢？那天我二大爷就喝了两盆呢。但是脱口秀演员讲这种就不行，真要讲喝雪碧的事儿，应该这么说，昨天下午我跟同事在一块儿，我喝矿泉水，他喝雪碧，我说你怎么会喝雪碧呢？你放弃生活了吗？可能这不算个段子啊，但是确实体现了脱口秀在内容上的特点，那就是要讲自己的故事。这里说的自己，既是指演员自己，也是指观众心里的自己。这里有他的一段原话，我给你念一下。不要认为那些脱离了生活正轨的足够戏剧化的事儿才叫趣事儿，生活里的事儿才叫趣事儿。生活本身是足够荒唐的，你不用特意去找那些魔幻的特例去佐证它。再说讲那些特例，你讲得过德云社吗？人家练了那么多年专门讲这个，而且他们的观众就是来听这个的。
而作为脱口秀演员，应该去发现人心共通的一些现实。人脑就那么几种思维方式，就那么几种性格模型，这件事儿会在你身上发生，说明也会在很多人身上发生，那就把它说明白，说透，说好笑了，就结束了。好，说完什么是自己的故事，再来说说自己的价值观。刚才我们提到，脱口秀创作是现实主义的，是直接反映眼前生活的，那其中自然就会包括你的价值观，也就是你认为这样的生活值不值得过。在李诞看来，在舞台上你是个什么样的人其实是藏不住的，你想让观众相信你，爱上你，就得把你真实的价值观分享给观众。不要害怕会有人不喜欢你，对于脱口秀演员来说，呈现自己价值观的目的是去找到跟你想法一致的人，而不是去讨好尽可能多的人。好，前面我们说的是，一名真诚的脱口秀演员在台上应该能讲出自己的故事，讲出自己的价值观，这些其实都不难，不过接下来这一条就难了，那就是讲出自己的风格。作为观众，我们都能感受到那些风格鲜明的脱口秀演员更容易火起来，但是属于自己的风格并不好找，这也是让很多脱口秀演员感到苦恼的一件事儿。李诞认为，风格其实就是你的人格魅力。他的一位作家朋友曾经跟他说，写小说拼到最后是拼人格，而在他看来，脱口秀演员拼到最后也是拼人格。抛开一切技巧文本，一个脱口秀演员最终吸引观众的是你藏都藏不住的人格，而且有的时候人格魅力可能是来自你的缺点而不是你的优点。那么一个脱口秀演员怎么才能拥有自己的风格呢？李诞说，其实风格就像名利，只是这份工作的一个副产品，你不知道它什么时候会来，你唯一知道的就是你得不停工作，不停磨砺，不停学习。当你能调动起自己的全部人生为创作提供养分的时候，你所追求的风格或许就会自动浮现，因为你的风格就是你的人生。好，刚才我们说的是，在李诞看来，脱口秀是一份工作，一份需要把真诚放在第一位的工作，一份需要调动全部人生来为创作提供养分的工作。那接下来我们再来说说具体的脱口秀创作方法。在这部分的解读里，你可能不太会听到脱口秀段子，因为专业演员的段子是不能随便传播的，咱们得尊重版权。不过在解读这本书之前，我在知识城邦里做了一个小调查，为的是了解一下大家想在这本书的解读版里听到什么。在几个选项里面，得票最高的是想听到脱口秀跟市面上其他内容产品共通的一些创作心法。所以在接下来的解读中，我会在讲李诞的创作方法的同时，把我们得到内部在用的一些跟李诞观点相近的内容创作心得也补充一点进来，算是我作为内容行业的一名从业者跟你分享这本书带给我的一些感悟，希望这种碰撞能给你带来超出脱口秀行业之外的更多的启发。我们从一个最基本的实操讲起，那就是请写逐字稿，意思就是把你将来要在台上说的话逐字都写下来背下来。这是李诞对所有那些需要把写在纸上的内容公开讲出来或者演出来的人的忠告。对于脱口秀演员来说，一段5分钟的表演落到纸面上大约是1000字，那把稿子抠得精细一点还是挺有必要的。那么如果是1小时、2小时甚至更长时间的讲话，还有必要逐个字的写出来吗？答案是很有必要。这里我补充一个八卦，在我们得到内部有一条所有人都需要遵守的原则，那就是凡上台必写逐字稿。不管是十几分钟的直播带货、30分钟的听书秀、1个多小时的启发俱乐部，还是整整4个小时的跨年演讲，通通都不例外。在这件事上，我们跟李诞的观点是一致的。写逐字稿不仅是为了建立自信，降低面对观众的紧张感，或者避免自己讲然后那个等等这些零碎话，更是因为你在写逐字稿的时候，其实就是在预演自己的表演。你需要想象着自己站在台上的情境，把你要说的话、要加的动作、要遵循的节奏都写下来。李诞在书里提到一件有趣的事儿，那就是他在看自己公司的脱口秀演员们的逐字稿的时候，发现每个人的稿子长得都不太一样。
比如脱口秀演员呼兰，他的原稿是没有逗号的，而且几乎没有什么分段，稿子拿过来满眼全是字，糊成一片。但是这样的逐字稿恰恰就很符合呼兰在台上的风格。有些朋友可能知道啊，呼兰在表演的时候语速很快，话跟话之间不怎么留气口，有人评价他是吸一大口气然后撑五分钟，还有人说真担心呼兰中间一口气没喘上来背过去了。所以呼兰没有逗号的原稿跟他没有气口的表演在风格上是完全一致的。还有一个脱口秀演员 Rock， 他的表演风格跟呼兰很不一样，他的表情是淡淡的，节奏是缓慢的，一句话讲完要顿一下，一个包袱出来要停几秒。而他的稿子也几乎是呼兰的反面，稿子排版像诗一样，一句话说完直接切到下一行，短的话六七个字就可以是一行，这也比较真实的还原了他在台上的情境。那么如果是比脱口秀更长的稿子呢？这里我跟你分享一个方法，是罗胖在给我们做内容培训的时候重点强调过的，那就是用好标点符号。比如如果你的稿子是要当着观众的面去讲，或者是要转化为音频视频的，那就一定要多用逗号，因为在这些场景里你讲的所有话最好都是短句简单句，而不是长句复句，这样别人听着才舒服才好消化。而逗号不仅能起到拆解长句的作用，还能作为停顿提示，帮你找到自己的讲话节奏。还有你所有的标点和分段都要尽可能的用得准确，这并不是在强调写作规范性，而是为了让你通过每个标点分段就能知道在录音或者直播的时候在各个地方该用什么样的语气节奏。说回写逐字稿这件事儿，你会发现它并不是一件你经验够了讲得多了就不用去做了的事儿。你看即使是有过这么多舞台经验的李诞、罗胖，还是都会在每次上台之前老老实实的把逐字稿敲出来，老老实实的去琢磨稿子里的每一个标点。因为就像李诞说的，大部分现场表演追求的只能是高度控制下的失控，这里面高度控制是第一位的，你的语言、节奏、动作都要提前经过设计，在这个基础上可以根据当时的气氛有一些临场发挥，个别的发挥可能会触发很好的现场效果，但是支撑你表演的最根本的东西还是那张你反复预演过的逐字稿。这个原则在很多涉及公开讲演的场景里都是适用的。好，下面再来说说怎么设计一篇稿子的整体节奏。李诞在书里强调的一个方法是先同步再引领然后无限循环，大致意思就是先要通过讲故事、抛问题等方式让观众在心理上跟你站到一头，这样之后再引领，也就是突破观众原有的预期，这个时候包袱就出来了，然后再马上进入下一轮的同步和引领，一篇稿子就是这个过程的多次循环。如果你仔细观察的话，会发现很多脱口秀演员的稿子都是遵循这个模式的。比如就看脱口秀大会第四季吧，有一位新晋选手鸟鸟，在他的稿子里出现次数比较多的是当下人们经常提到的社交恐惧、容貌焦虑等问题，还有擅长表演的豆豆全方位还原了自己在十元理发店的经历，还有老将程璐在几场表演里把模仿领导讲话的风格贯彻到底，这些都是为了引发观众共鸣，完成同步。更不用说冠军周奇墨了，他讲的本身就是观察喜剧，创作素材都来自日常生活里的观察，这就很容易完成跟观众的同步。不过人人都熟悉的事儿，演员得找出意想不到的笑点再细腻地呈现出来，这就是引领。在这里我还要补充几句，先同步再引领并不是脱口秀创作独有的方法，这个说法本身就是李诞从一本讲说服力的书上看到的，教育学当中也有类似的理论，是说在教小孩新知识的时候要先聊那些他本来就知道的东西，再一点一点的加上新内容。还有如果你去分析得到上的内容产品的话，会发现其中很多也是遵循先同步再引领然后无限循环这个模式的，因为这个模式能牢牢抓住听众的注意力。下面我说几个我们经常用来进行同步和引领的方法，你听听有没有熟悉的。比如我们会先给你说个故事，然后突然停下来问，诶，你发现没有，这里边有个地方很奇怪，然后讲完奇怪的地方再给出回答。
或者是先给你抛出一个你可能有亲身体会的困境。比如，在进行跨部门的合作的时候，如果对方部门不配合我，该怎么办？然后再给出一个解决方案。还有一个方法，你可能也知道，就是先说清人们对某件事的常见看法是什么，然后左手一挥，告诉你，这种观点错了，或者不全面，或者想简单了。这些都是在完成先同步再引领。那无限循环又是什么呢？用罗胖的话说，就是此地不宜久留。比如故事里一个疑点解释完了，马上提出下一个疑点，一个困境解决完了，马上出现新的困境，这样能让对方不自觉地一直跟着你走。我自己以前在面试的时候也用过这个方法。比如在讲自己组织大型活动的经历的时候，不要光陈述成果，而是要重点讲过程中遇到的难题，而且要一个一个的说。比如先强调经费不足的问题，然后讲自己是怎么解决的，讲完立刻抛出下一个难题，报名人数不够，等到把人都动员过来了，请来的嘉宾又临时有事儿不来了。就这样，在讲自己是怎么解决一个个困境的过程中，对方不仅能了解到你各方面的能力，而且会听得很投入，对你的印象也会更深刻。好，接下来咱们还是回归到脱口秀这个场景，看一看在脱口秀里，先同步，再引领，然后无限循环的这条路径，最后是通往哪里的。喜欢看电影的朋友应该听说过一个概念，叫人物弧光，弧度的弧，光彩的光，说的是主角从电影开头经过发展，最后到达结尾，这个过程中他一定会发生改变，实现一定程度的成长。人物弧光之所以在电影中不可或缺，是因为它赋予了一个故事价值感。因为如果你的故事有值得讲述的价值，那它就需要展现出对人的影响，不仅包括角色，也包括观众。而李诞认为，对于脱口秀来说也是这样的。脱口秀演员需要用电影主角的标准来要求身处短作品中的自己，这就意味着你需要在舞台上当众成长。这里说的成长，可以是你理解了你无知的爸爸，戏弄了你愚笨的老板，或者走出了失恋阴影等等，也可能是虽然你没有解决任何问题，但是你通过这五分钟让观众知道你最后实现了跟自己的和解，这也是一种成长，这是智慧的成长。这种成长在脱口秀舞台上非常常见，而观众看到了你的成长，就会理解你，而且会跟着你一起成长，这就是作品的魅力。好，到这里我们说了，脱口秀演员登台之前需要写逐字稿，稿子节奏设计是先同步再引领，然后无限循环，还有整篇稿子下来你要让观众看到你的成长。那么等到稿子完成了，也预演过了，接下来就是登台了。有些理论认为，在表演脱口秀的时候，演员跟观众的关系是最重要的，要去感受现场气氛，跟住气氛。李诞认为这种话虽然没错，但是并不具备实操价值，甚至可能是有害的。因为如果过度关注现场气氛，你在台上很容易不知所措，一旦感觉场子冷了，你可能就会慌，会磕巴，甚至会开始疯狂互动，加旧包袱，讲黄段子，就像溺水的人在扑腾。那正确的表演姿势是什么呢？李诞在书里反复强调，脱口秀表演的本质就是还原你写稿时想象的情境。你在写稿的时候，就应该让观众也成为你想象的一部分，等上了台就按照准备好的演，包袱不想怎么办？还是按你的逐字稿讲完，大大方方的下来，不要刻意加动作去讨好观众，因为这样就算观众笑了，也只是无意义的成功。而如果能够通过一次冷场，分析出自己在创作或表演方面的欠缺，调整自己写稿时的想象，这样即使失败也是有意义的失败。这背后的原因在于，一个脱口秀演员上台操练的目的，并不是伺候好某一场的观众，而是要成为更强的脱口秀演员。不是你能讨好的人越多，你的观众就越多，而是你的创作能力越强，专门来看你的观众就越多。在你不断操练自己的过程中，逗笑观众只是副产品，就像名利也只是副产品。你每天睡前要问自己的只有一件事儿，你今天有没有获得了一点昨天没有的东西？这是查理芒格的建议。李诞发现他身边很多优秀的人一直就是这么做的。
他还感慨说，其实心灵鸡汤很多说的都是对的，人们管他们叫鸡汤，只是因为很少有人去实践。好，今天我们主要聊了李诞对于脱口秀这份工作的看法，还有一些具体的脱口秀创作技巧。在这本书的附录部分，还有李诞针对这本书接受的一些访谈，感兴趣的话，欢迎你点开文稿末尾的电子书进行拓展阅读。在今天结束之前，我还想跟你聊聊在这本书里让我感触比较深的一个问题，那就是怎么样提升自己的创作能力。李诞说他看过一个乒乓球国家队的训练视频，当时教练刘国梁不停地快速发球，队员张继科不停地接球。训练结束后，满头大汗的刘国梁扶着乒乓球台，有点结巴地说，这个量就够了。李诞说他时常想起刘国梁说出这句话的时候那种平静的神态，他的平静里藏着巨大的骄傲，这种骄傲是经过日复一日的投入一点点积淀出来的。而每一个创作者在抱怨自己灵感枯竭的时候，都应该想起这句话，然后问问自己，你写的量够了吗？作为一名听书作者，我在看到这里的时候也很有感触。前段时间，得到听书的负责人李楠楠问了我们一个问题，你觉得随着年龄的增长，你的能力是以什么样的方式在增长的？很多人会觉得年纪大了，能力应该自然就提高了。其实不是这样的，除了少数天赋极高的人以外，大多数人在40出头的时候会感觉自己碰到了能力的上限，也就是说，你会发现你好像很难超越曾经的巅峰水平了。那么这是不是意味着过了40岁就没有进步空间了呢？并不是。虽然随着年龄增长，你的能力上限不会一直提高，但是你的能力下限会一直提高。也就是说，如果你的巅峰水平是95分，那么40多岁之后，虽然你可能很难再超过曾经的95分了，但是你会变得越来越稳。即使发挥再差，也不会低过80分。说白了，你的人生区间变得更优秀了，这是一种更扎实的优势。那么，既然能力增长的终极途径是稳定性的增长，而不是上限的增长，那我们该怎么锻炼自己的能力呢？其实就是一句话，不要憋大招，要玩命的训练，要快速的生产，要持续的产出。李诞在这本书里也说了类似的话，他说，想提升能力，没有其他捷径，只有不停地去练，别离开战场，别离开战友，别离开敌人。我把这句话送给你，也送给我自己，希望我们都能扎根在人生的战场，通过不断的训练，为自己打磨出一个更加优秀的人生区间。